再放。你不摸它，你离它远一点，让，因为它现在的它的那个影子看不到。对对对，你蹲它旁边。对对对，可以可以。咦，好看好看。哇，太美了吧这！哎，它怎么走呢？哎，柠檬怎么走呢？哎呦，你怎么躺下来了，宝宝？窗外它水管在开花，它才不听你的呢。放这吧。他才不听你的呢！哎呦，上来了，上来了，上来了！我的天哪，我的天哪！这小猫咪也太可爱了吧！哪里在有蚂蚁搬家呀？咦！好好好！哦，好漂亮呀，柠檬！哎呀哎呀，这耳朵真好看。你看那柠檬，九点钟方向，你也看到鸭子呢。这鱼还挺大的，啊，世界上，你这个角度，你的肚子也太大了，吸一下，快吸一下。我们定居哪？你叫他，你叫他，柠檬。答案是什么？你喜欢去哪？